对不对？来我们这个地方投票，你看这么多车，这么多车，这在学校的一个什么地方吧？好多人来投票。People, Mountain, People, See You。投票是有要求的，什么要求呢？就是说你得是美国公民，但他不查，你得是本这个 county 的居民，然后呢，你得是注册的选民。我都是的。当然，我们看看，我如果把我的身份证给他看，他会怎么说？然后开屏，我里面好多人。他一般你门口会有这个，共和党或民主党的人在那儿教你怎么投票之类的。上票。正好赶到了万圣节，所以那边还有万圣节的装饰。那边是投票的。好，投票回来了。大家看到我这边的一个标志 ，My Body。想想我投票的这个经历，进去之后人还挺多。挺多呢，大概排了有半个多小时吧，半小时左右。然后呢，快到跟前的时候，那个有个人就在那个女的阿姨吧，在那，她说给你设秩序的，就说：“哎，大家不要把身份证给我看，我们不需要身份证。”然后旁边一个阿姨，那个人好像是个中国人，跟她说：“哎，真的不需要身份证吗？”她说：“是呀，最起码马里兰是这样的。”It's disgusting。她也觉得很糟糕，为什么不让看身份证？等我进去的时候呢，他会发现他虽然不看身份证，但他也有一些验证机制在里面。他就问我你叫什么名字，你是不是注册选民，然后你名字怎么拼。我告诉他我名字怎么拼的时候呢，他拼没拼对，可能我讲的不是很清楚啊。我就说那我给你看我的身份证，我给他看身份证，他赶快往后躲，不敢看，他说不能看不能看。我说 OK， 那我把名字写下来吧。写完之后找到名字，然后他问我的生日啊，问我的这个住址呀、啊。他通过这种方式在系统里面看有没有我的存在，这个方式确实也能验证，就是这个人有没有投票的权利。但是我就是说我是不是这个人，他就不知道，他不验证，就他不看你身份证嘛，他不看，他不去验证你是你，他只验证有你这个投票的信息是可以投票的，是有投票的合法权利的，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然后进去之后呢，他给一张纸。他就问你是想用纸票投呢，还是说要机器来帮你投？纸票投的话，就是说自己圈是谁选是哪一个人嘛。机器投的话，就是机器里面选。我没用过机器那个，我就纸票。纸票的话，就一张纸在反面，选总统啊，还有马里兰的议员呐、啊，还有这个马里兰的这个巡回法庭啊，还有什么就这，还有一些。还有两个，一个宪法修正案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忘了，还有一个是马里兰这边的康体，他竟然还想要连任三届，简直开玩笑。对，还有这么一个案子。然后呢，他的问题在什么地方呢？我填完之后，然后我那个去递交的时候，他要扫描。关键问题在于他扫描完之后，我是没有任何信息的，就我不知道他扫描是正确不正确。他扫描进去之后有没有改我的信息，我不知道，我这也是个漏洞。那所以我觉得他这个还是这个漏洞，我觉得还挺担心的，因为我投完票之后，我自己都没有任何记录，也没有任何数据，所以早知道我拍张照片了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挺不好，这是一个，还有一个更大的漏洞，我觉得跟前面是呼应的，就是你的签名哈，你的签名跟你的投票是分开的。你的投票上面没有任何你个人的痕迹，也许有，因为那个投票那个 number 可能能找到你是谁，但是你的签名是在另外一张小纸上面的，你这个投票如果是别人获取到你的信息的，然后他帮你投的，因为没有签字嘛，所以不能验证是你，所以这个东西照样可以有效，就是说如果别人他知道你的信息了，他知道你的个人信息，比如说你叫什么名字，你住在什么地方，你的生日是哪一天，
OK， 他就可以替你去投，没有任何办法可以验证，他不是他，包括在选票之内，因为选票里面没有任何签字的地方，所以即使走到这张选票了，他说是你投的，你也没有办法，也没有任何办法，因为没有你的签字，你签字是单独在另外一张纸上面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它里面问题还挺多的，你能感觉到这个东西有点刻意这么做，然后我觉得挺糟糕，包括我觉得进去的人吧，那个负责那边的一个人，他就在也在讲 disgusting， 这怎么办呢？没办法。所以说这个美国挺有意思，你去超市你买酒要身份证，抽烟要身份证，但是投票不需要身份证。这两天我看到说他们参加哈里斯的竞选，那个集会也要身份证，但是你选总统选哈里斯或者什么是不需要身份证的。真的是乱世啊。